梅西一记胸口碎大石，连停带过瞬间甩掉一位防守。此刻单枪匹马杀向禁区的梅西，即将向你展示，就连亨利大帝都为之震撼的超级过人秀。梅西左脚内扣逼近身前的防守，为稍后的进攻拉开足够的内切空间。急速前进中的一个小跳步调整，紧跟右脚迅速发力蹬地急停，双手后摆以保持身体最佳平衡状态，同时利用左脚外脚背由上而下轻切皮球，皮球弹地而起变向的同时，也成功躲过对手的封堵。此时皮球哪怕在远离自己身体1公分，都有可能被身侧的防守破坏。然而皮球定格在空中，就仿佛失去了引力，时间也好像在这一刻凝固。但除了梅西，他刚刚完成切球的左脚竟再次出现，在皮球弹起落地这不到0.5秒的时间内，再次完成扣球躲开身侧的防守。他再也来不及调整重心，一足脚极限打门，为这次非人类般的进攻画上了完美的句号。